我家大门常打开，开放怀抱等你，拥抱过就有了默契，你会爱上这里。不管远近都是客人，请不用客气，相约好了在一起，我们欢迎你。我家种着万年青，开放每段传奇，为传统的土壤播种，为你留下回忆。陌生熟悉都是客人，请不用距离，第几次来没关系，有太多话题。欢迎你，为你开天辟地，流动中的美丽充满着朝气。北京欢迎你，在太阳下分享呼吸，在黄土地刷新成绩。진짜는길어간걸음너비어어챔비저는김성연병에서왔는저승적인中国人民，欢迎全世界的朋友，2022年相约北京，欢迎你们，欢迎朋友们。